刚出锅的大鲤鱼。一年365天挑战吃350条鱼啊！这一晃啊，已经连续吃了100多天鱼了。今天是第123天啊！简简单单的爆个头，这鱼咋吃都吃不够呢。再来一大口。太香了。哦呀。
吃鱼就是一种美味啊！最后还有个小小的提示啊，咱们平时自己吃鱼的时候一定要慢点吃，因为它小刺比较多啊，咱们不要卡到啊，不要像我这么吃。